好，後腳擺翻低，前腳一硬，身褪後，掉左腳滑扶住腰，轉翻正，探落去，海底針，腳尖一印，升翻高腳，反右手向天，左手左腳伸出去，線通背，左腳一印，左手打額頭扣左腳，右手握擺胸前，腳膝轉翻嚟左邊啦，轉腰去右邊，用右腳踏橫一步，移前個人，轉身搬攔捶，搬攔再上步，移前帶歪佢手，擰翻正身，一字捶打出去，左手打右手踭底，打開右手，身褪後，轉腰去右邊，拖開右手，轉翻正，落咗步，移翻前，壓身出去按，如風似幣，方平兩手扣左腳，重心搬過嚟右腳之前，鞋頭向翻前邊，尋右踭，重心落咗嚟右腳啦，轉翻去前邊，好靠背直翻腰，打開兩隻手，前腳一硬，身褪後，先收腳，再收手，十字手，兩隻腳一硬，升翻高個人，分開兩隻手，雙掌下降到大腿旁邊，垂直雙掌，拍埋隻左腳，兩隻腳一硬，企翻直，收翻下巴，收翻尾鰭，挺翻起個胸，放翻鬆個人，合太極。